如此硬核的捕鸟可不多见，一网下去妥妥的鸟肉自由。这里是巴基斯坦南部的一处农场，可这早已变成粮鸟的天下。乌泱的粮鸟常常把粮食一扫而空，这给农场主带来不少的损失。加上粮鸟生性机敏，极难捕捉，所以基本当地人对它们都毫无办法。况且它们的繁殖力极强，短短数十年数量却增长10倍，现在已经超过2000万只，真的是泛滥成灾。它们还有群飞特性，遇到一点风吹草动就会群起而飞，这也使得捕捉它们异常困难。不少农场主只能忍气吞声，但这次视频中的农场主忍无可忍了。此时的他已经埋下100米巨网，并在陷阱上方撒上香甜玉米，而他本人就躲在视频下方的布下面，也需要异常小心安静，否则就会惊动粮鸟群，到那时一上午就白等了。这也就是在国外，在我们这可千万别尝试，捕捉任何野生动物都是不允许的。随着鸟群聚集的差不多了，农场主也启动开关，虽然被飞走一部分，但这也得以挽回一些损失了。